喝茶聊天交朋友，欢迎来到聚会小筑。那么几天不见啊，对大家的想念犹如滔滔江水啊。这个主要是这两天呢，我也没闲着啊，仔细的研究了一下我新买的这张声卡，雅马哈 UR44C。那么如果大家问我说这张声卡啊，音色怎么样啊？高音亮不亮啊？低音沉不沉呐？那这些呢，对于我这样的这个技术宅来讲呢，并不是我的强项啊。而且音色方面，它不只是声卡是吧？它和麦克风啊关系也很大，甚至更大。当然了，这个麦克风的这个音色的问题啊，也不是我们这一期节目啊讨论的范畴之内啊。但是如果你要问我说这张声卡有哪些功能是吧？能不能做直播啊？怎么上机架？咋调音色？能不能调？这些内容呢，我觉得我还是能和大家聊一聊的啊。所以说呢，也就有了我们这样一期节目啊。这个呢，有可能是有史以来啊做的最全面、最基础的一个，主要是最基础的一个关于这一款声卡的一个介绍，或者说一个中文介绍啊。买这张声卡之前，我也查阅了很多资料。说实话，因为本人也是新手嘛，你是新手的话，就需要一些基础性的东西，往往在网上，无论视频呢，还是说文字性的记录都比较少，中文的就更少。所以说呢，如果说大家啊也有兴趣啊，想买这样一套设备呢，希望呢这一期节目能够给到大家一些参考。所以我们废话少说，我们开始。那么在介绍这张声卡之前呢，因为我买的是一套设备啊，所以呢，我想给大家先一一做一个点评。我们最后再说到声卡，因为这里面有一些槽点啊，要跟大家吐一吐啊，不吐不快。所以说呢，我们先从这个支架说起来啊，这个支架。那么这个支架呢，说实话，对这个支架本身来讲，它的做工还是不错的啊，它的用料比较扎实。稳定性也还可以，虽然你看现在有一些晃动，但是毕竟它这个臂展很长，所以说它有一些晃动，但整体上它的用料是不错的，因为它下边只有这一点的支撑，所以你如果真用力去晃，它会晃动，但是正常来说还是可以的。槽点在哪里？槽点主要是在于它这个支架上啊，大家看到我上期节目也知道我把它放在哪里了啊。这个支架有什么问题呢？第一呢，它这个硬度不够，同时呢，它这个支架这个钢板它的厚度也不够，你硬度又不够，你厚度还不行，就会导致什么？就会导致这个非常软。所以大家看我用手这样掰的话，不用费太大力，很容易就掰弯了，看到了吧？再掰还能掰弯。同样呢，我再用一点力，它就很容易就正过来。所以说这样的一个底架，你把它卡在桌面上的话，它是很难卡死的。因为你去拧这个的话，你去卡的话，它会一点一点的就这样弯掉，所以它没法卡死，卡不紧。你在卡不紧的情况下，同时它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在哪里呢？就是说它这个面积太小，这个宽度也不够。来看，这个宽度也不够。那你说你放在这边，你卡又卡不紧，这边宽度又这个地方宽度又不够宽。那如果你把这个这个话筒的支架插在这个上面的话，这样插在上面，你这样去晃动的话，你就这样去晃动，它就非常的不牢靠，你知道吗？非常不牢靠。你看，就是尤其是你说如果说我这个在垂直于桌面的方向去这样动的话还好一些，如果你左右去晃的话，那这个问题非常严重。而尤其是像这种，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种支架它的臂展又很长，大家可以看臂展非常长这个臂展我估计得有1米多长，所以它对于这个支点的受力情况，这个力是非常大的你把这个拧在上面，你很难这样去晃动它，这根本就撑不住。那同时呢，我这个桌面呢也是3面都是墙，你还只能卡在这里你也不能卡在后面，你只能卡在前面，也非常不美观，有碍事。
综合这个种种的因素吧，你就看他不爽咋办呢？自己自己 DIY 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小支架或者叫小底座吧。这个材料呢是前2天家里不是装楼梯扶手嘛，有一块边角料，我在这个上面呢开了一个洞然后正好呢这个可以和这个下边的这个直径是一样的，就插进来了。然后呢，又找了2个非常精致的小角铁啊，不知道买什么送的啊。这边啊钉在墙上，那边也是啊，用这个充气钻呢，这个打膨胀螺丝固定在墙上，和这个底座有一个固定。然后这个底座和桌面并没有固定啊，因为它放在这边主要是向下的一个力，所以说和底面和桌面没有固定啊，也是非常牢靠的一个操作。所以大家可以看我这样去移动，这样去弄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这个角度是多少啊，就是已经非常弯了，没有任何问题啊。这个底座没有任何问题，所以呢，我这个是吧？我老婆经常说什么东西都不爱丢是吧？但是呢，你真用的时候是吧？你这个虽然说看上去人工雕琢的痕迹非常明显啊，但是也没有太大的违和感啊。我觉得放在这边嘛，东西也不大啊，也没有特别的难看啊，至少比这样去弄的话要好看很多啊，也没有破坏桌面。这个所以说呢，大家如果也去买这样的一个支架的话，当然有可能你买设备也会送，但如果你去买的话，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底座。我估计，因为我也查了一下啊，这个是商家送的一个支架，我也不知道它多少钱，但是呢，我估计啊，在网上查的价格应该在50到100之间这样的一个支架，可能这些支架它的底座都会有这样的问题，我相信不是一家。因为是送的嘛，所以我也没有找商家。所以大家买的时候呢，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顶座这边够不够宽，这个钢板够不够厚，够不够硬，这是非常重要的。否则你这样的东西拿过来的话，基本上是没法用的，除非你放在那里不动它，而且呢，不能有太倾斜的这样的一个操作，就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大家可以看一下，基本上呢是这样的，我把它折回去啊，让它尽量的在中间才可以。好，这个呢就是我们说的一个麦克风的支架啊。如果大家在网上买的话，建议大家买这样的一个底座，有这样底座的。这个底座呢，显然它是要固定在桌面上的，可能要打螺丝固定在桌面上，但是它的稳定性会高一些。所以说呢，这也或者呢买贵一点的，我相信贵一点的可能会好一些。但不管怎么说，一定要注意底座，这个是绝对的细节啊。但是这个细节也非常重要，你这个没法用，它就真的不好用啊。也算是一个潜在的坑吧，这个大家一定要注意。那么说完了这个支架呢，说完支架呢，我们再来说一说这个麦克风啊，说这个麦克风。这个麦克风呢是铁三角的一款 AT2035的一款麦克风，音色怎么样就不跟大家说了啊，给大家普及这个一个小知识点啊。我们说麦克风呢，或者相对稍微专业一点的麦克风呢，大概有2类啊，一类叫动圈麦，一类叫做电容麦。那么动圈麦的特点呢，就是第一价格相对便宜啊，这都是相对的，你好的动圈麦肯定比差的电容麦要贵啊，但相对而言价格便宜。然后呢，它的灵敏度会比电容麦差很多啊。这个电容麦你一点点声音都听得非常清楚，这是动圈麦灵敏度差一些。然后呢，相对来说，这个动圈麦比较能抗噪啊。我们在 KTV 的这个麦克风一般都是这个动圈麦嘛，非常抗噪啊，摔啊丢啊都没有太大问题。
电容麦还是比较精密的，你这个磕磕碰碰的，甚至有可能就把它的这个振膜给它搞出一些问题来。同时呢，我们说动圈麦呢，它也不需要换向电源啊，这个等一会儿也会说到。那相比较而言，动圈麦的这些特点啊，正好是电容麦的一个反向的啊，就是说，首先电容麦相对来说价钱会更贵一些啊，像我这种是入门极其入门的一个电容麦啊，差不多1000出头啊，1000出头，这是它的价格。那么其次呢，它的灵敏度非常高啊，就是我这样就动一下。这个声音都能够很清晰的听到。第三呢，它这个就是前面说比较精密嘛，你不能磕磕碰碰的，对于温度、湿度都有一定的影响。那最后一个呢，也就是说它必须要有48伏的换向电源，这个是和动圈麦的一个区别。在动圈麦的时候，千万不能加这个电源，而这个麦是一定要上这个48伏的换向电源。这也就是看你显卡能不能支持到这个，不是显卡是声卡能不能支持到它的这个换向电源的一个操作，一般的都有，一般都有。好，那么这是这个这个麦克风的一些小知识点啊。那我这个麦克风呢，它在这个上面会有两个小开关啊，一个叫做 low cut 啊，低切，还有一个叫做 pad 啊 ，PAD， 什么意思呢？这个 PAD 应该是和你声卡阻抗相关的，也就是说它有一个是0，还有一个是-10dB。那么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大概的意思啊，就是输出的声音会更小一些啊。如果放在-10dB 上，那这其实本质上还是和你声卡的阻抗相关。一般来说呢，我们用的都是0啊，默认就是0就可以了。那么 low cut 是什么意思 ？low cut 就是低切啊。低切还有一个同义词叫做高通啊，低的切掉就是等于高的通过嘛。那反义词就是高切和低通啊，这是它的反义词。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在某一个频率啊，某一个阈值上，我低于这个频率的声音信号，我全部都切掉，都不要了。那这就叫低切或者叫高通嘛，因为高于这个信号我才收啊，这是这个意思。当然，我这个麦克风只有一个低切啊，它没有高切的这样的一个功能，所以它应该有一个阈值的一个频率啊，这个频率可能说明书上有，但我没有细看啊。这个低切其实在均衡器里边，就我们做后期做均衡器里边很方便的就能实现，所以这边开不开其实是无所谓的啊。但是呢，因为我这个麦克风直接是接到了这个相机上。所以我也把它打开了。这样的话，我因为这样，我就不需要再做音画同步了嘛，我的相机就可以直接把这个声音录进去啊。这个是麦克风啊。那么介绍完麦克风呢，好，我们再说一下这个监听耳机啊。说完耳机，我们就说声卡，好吧？我们说一下这个监听耳机。这个监听耳机呢，就是说很多朋友可能初期都有疑惑，到底是应该买个耳机，还是应该到底我们是应该买个耳机呢，还是应该买个监听音箱啊？入门级别的监听音箱可能也要1000多，但入门级的监听耳机可能300-400块钱就可以买到。那么我这个耳机呢，也是卖家当时赠送的一款监听耳机。号称说是300块钱，而且我特意上网了查了一下啊，还确实是300块钱，艾肯的一个耳机啊。我觉得这个卖家还是蛮实在的啊，这个送的嘛，也不是那种很垃圾的东西啊。艾肯的一款耳机，一款监听耳机。那么回过来，就什么时候用耳机，什么时候用监听音箱呢？如果说大家的工作呀，主要是在混音上。什么叫我不是录音，我是混音啊，把不同的，比如说像做个小曲子是吧，把不同乐器的声音混到一起，这种工作呢，我们说用监听音箱是比较适合的啊。大家预算有限的情况下，也可以咬咬牙上这么一个监听音箱。为什么说呢？首先用这种耳机做混音的话是非常累，无论你是头戴式的还是这种入耳式的，体验都不是特别好。
当然体验不好的话，凑合也能用一用。最主要是什么呢？最主要的是像这耳机啊，你左声道只能进左耳，右声道只能进右耳。但是你监听音箱不一样，你左边音箱发出来的声音，我右耳朵一样能听到，对吧？你右边发出来的，我左边的耳朵也能听到，所以它是一种近似于真实声场的这样一种感受啊，和这个是完全不一样的。这在你混音的时候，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啊。比如说我们经常做一些声音，吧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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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前面我们一个哒哒，我们希望在左耳进来啊，一点点转到右耳。那这种情况下，你用这种去监听的话，效果就是比较别扭，效果非常别扭，你就需要这个一款这个监听音箱来去体验这种操作。那么如果呢，你的工作主要是录音啊，那么录音呢，监听音箱是不能开的啊，录音音箱是一定不能开的。所以你在录音的话，你就必须得有这种监听耳机。为什么呢？因为你音箱一开的话，那我们都是要监听的嘛，你的声音要通过耳机传到你的耳朵里边。可是如果你开了音箱之后呢，那你的声音就会通过音箱放出来，放出来又会到这个话筒又收音又收掉，然后又出来又收掉，就会造成死循环。然后声音就会发出那种那种高频的那种非常难听的声音，你根本没有办法录音，是吧？所以呢，你还一定要把监听先关掉。因此呢，他就必须要买这种监听耳机。那么监听耳机呢，如果是入耳式监听耳机，一般来说问题不大。但如果说是头戴式的监听耳机呢，那么大家就一定要买真的是监听耳机，因为它和那种游戏也有这种大的耳机，它最大的区别就是它漏不漏音。监听耳机是千万不能漏音的啊，因为有些也是这种头戴式的，可能是游戏耳机啊，它戴上之后，它还有一个喇叭往外放声音。那这样的话，它这个放的声音还是通过麦克风能够给你收掉，对吧？声音小了它是底噪，你声音大了又会造成一圈死循环，就会嗡嗡嗡的响，也没有办法录音啊。所以说，大家在选择监听耳机的话啊，这个到底漏不漏音，这是一个关键性的指标，非常重要。一般这种入耳式的不大会漏音啊，因为它的毕竟的声量比较小嘛，你就漏音问题也不大。但这种就是头戴式的这种耳机，一定要确保它的这个对于声音的屏蔽要做得很好才可以。买的时候要注意这一点吧。所以说好，那我们现在这一套其他这个设备啊，除了声卡我们都说完了，那么我们现在呢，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一张声卡啊，介绍一下这一张声卡。好，那下边呢，我们就来看一看这块声卡，因为我现在还在连着设备在收音啊，所以说呢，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好吧？有点乱啊，大家见谅啊。好，那么给大家看一下呢，就是说，这个呢是一款6进4出的一款声卡，我们看一下，这是正面。正面的话，首先这边有4个麦克风的接孔。那么我现在第一个接口上接了一个电容麦，那么电容麦呢是要求有48伏的换线电源供电的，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灯是亮着的，就表示48伏的换线电源在供电。那么这边有一个开关，把它按下去它就不会供电了，再按下去就会供电。这是一个开关，有2个就是说1、2是一组，3、4是一组可以分别控制它们是否用换线电源供电。那么电容麦是一定要有换线电源供电它才可以工作，动圈麦是不能有这个电源的所以说这一点大家要切记否则很容易把麦烧掉。这个电容麦是千万不能带电插拔的否则很容易把这个话筒烧掉。那同时呢，前2个呢是只能接高阻抗的这个 line in 就是线路输入的一个接口。什么叫高阻抗？说白了就是那种电吉他普通的电吉他，就是没有不内置电源的那种电吉他，就是高阻抗的设备这2个也可以直接插进去，就不是这种3芯的，而是那种插孔插进去的就是类似于这样的插孔，这个插孔插进去也可以插到这里面去。那么这2个它是接入低阻抗的
啊，输入设备，就是说这两个大家一定要区分开，就是电吉他这种高阻抗的一定只能输入到1或者2，低阻抗的，什么叫低阻抗？比如说 line out 的线路输出的出口，你想接过来，那么接这两个是没有问题的，这不就4个了吗？那它的后边还有2个，后边还有2个，就2个 line in 的接口啊，但是呢，它就是像这种麦克风接口一样，它不能接话筒的啊，后边有2个接口，待会儿再跟大家说。那么这边大家可以看到有4个这个旋钮啊，这4个旋钮分别控制这4个麦克风啊，或者这4个接入设备的一个音量的大小，或者叫增益的大小吧。这边呢还有2个旋钮，那分别对应的是这2个耳机输出的音量的大小。这边有一个旋钮啊，有灯的这个旋钮，它是对应的是主输出的一个音量大小的一个旋钮啊，或者增益大小的一个旋钮。好，那么下边呢，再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声卡的背面啊，背面的接口。首先呢，最下边的这个呢，就是这个2路输入啊，这个前面不说有6路吗？前面版集成了4路，这是后面的人，它不能接麦克风啊，它只能接 line out 的一个输出，在这里。在它上面就是1路输出啊，左声道和右声道的1路输出啊，再往上是第2路输出啊，也是左右声道的，再往上啊是主输出啊，主输出，这主输出的声音啊，就这个主输出的声音可以通过前面的旋钮去控制啊，然后再往上这边呢就是这个 MIDI 接口啊，MIDI in 和 MIDI out， 然后再往上一个 USB Type C 的一个接口，还有一个电源的一个接口。如果你的电脑也是 Type C 的话，那么你不需要电源，你直接通过 Type C 就可以供电，否则的话你也是需要这个，哪怕你是 3.0 啊，也是需要这个外置电源供电的啊。那么这边呢，下边我现在连了1路，这2路呢，实际上我是直接接到了相机的麦克风的输入接口啊。我前面听了一下，好像有一些底噪，我这个后边我还要再研究一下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啊，不知道是相机的问题还是哪里的问题，这个要再看一下。好，那么这个基本上就介绍完了。那大家看我介绍，其实也知道，首先前路面是有2路这个耳机的出口，后边呢这边也是有3路，是吧？这样最起码是5路输出。为什么我说叫6进4出呢？那么这就涉及到，其实这一台设备它内部啊只有2路输出，每路输出都是左右声道2个声道。那什么意思呢？我们看这个麦克风这边的接口啊，它有一个1号麦克风和2号麦克风，后边的这个接口呢，它也有一个1号的这个 line out 和2号的 line out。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1号的 line out， 它的数据的输出的信号它都是一样的。我们的主输出啊也是和1号是一样的啊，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呢？我们主输出还有1号的 line out， 还有我们前面1号的耳机出口，它们是用的是同一路输出。虽然你可以在硬件上去调节音量的大小，但它们本质上是同一路的输出。这一路呢有2路信号，一个左声道，一个右声道啊，但是它们是1路输出。那么2号输出呢，就是说这个后边有一个2号面板，那么前面还有一个2号耳机。这2号输出呢，就是都会从这个机器它的2号输出出来啊，也就是说我可以1号输出放一些内容，2号输出可以放不同的内容。这个后边会详细给大家介绍。那唯一的区别就是我2号的耳机呢，我在这个软件里可以设置，我既可以让它放到1号这边，就是和1号是一样的，我也可以放到2号，和这个后边的2号是同样的一路输出啊。记住，它们的信号是一样的，每一路的信号都是一样的，但是它这个耳机啊，还有包括主音箱啊，它可以单独的调节它们的音量。可以调节，但信号的内容是一样的。你不可能在1号耳机啊听到，比如说听到
一种声音，一个歌啊，然后在后边的1号输出听到另一个歌曲，这是不可能的，他们声音都是一样的。好，那刚才呢就是这些设备硬件设备最基本接口的一个介绍啊。那么稍后呢，我们还会到电脑上实际的去操作一下这个设备到底它的每一项功能是什么样子的啊，包括它能不能啊上机架，能不能调音，有多少路输出啊等等，我们待会儿详细的去看。现在呢，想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我要买这样一个设备啊。那么说实话，如果大家买一个麦克风仅仅是想为了提升你 vlog 的音频质量或者说你经常需要动态的去拍摄 vlog， 今天在厨房里拍拍做菜明天去旅游那显然这套设备是非常不适合的，因为它的便携性非常差，它一定要固定起来使用便携性非常差，声卡又大，话筒又需要声卡的支持，同时还需要固定起来那么我呢又是通过这个声卡一根线连到了这个摄像机来去收音这个非常的不便携仅适合于这样摆拍，这是第一点。如果你经常拍 vlog， 这个不适合。第二，如果说你即便是像我一样有一些收音的工作无论你是读一些东西还是说你自己唱一些歌这些自己玩一玩这种情况其实大家买一个 USB 的麦克风 ，USB 的电容麦克风也是一个比较不错的选择成本大概1、2千也有这种不错的一个麦克风，它接口是 USB 的，你插到电脑上就能用收音的效果也不错。但是呢，如果说你想组建一个工作室的话，那这种显然就不够用了，因为它只有一个话筒连到电脑上，没有其他的这个输出，也就一个耳机监听的一个输出就不是很适合了。那为什么我要买这样的一套设备呢？其实也并不是说我想组建工作室这个想法倒没有。最主要的呢是觉得自己的宝宝呢也在逐渐的长大，是吧？那作为父母呢现在还不知道他对音乐方面有没有兴趣但作为父母总归是想因为我自己本人呢就喜欢有平时哼哼小曲什么的，所以总希望能够有一个机会和自己的小孩一起造起来，是吧？一起买个吉他或者是买个电子琴是吧？我们爷俩是吧，唱唱歌录曲子陶冶情操基于这个想法呢，所以就买了这样的一套设备每个人的需求都不一样所以说买什么设备还要看你的需求下边我们就放到电脑上来看一看看一看这个设备它的功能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好吧？哎呀，我也看了一下，我看这个时间还是蛮久的了所以我们就把内容放在下期吧，好吧？这个自己唠唠叨还说了挺多但不管怎么说吧，希望能够对大家挑选这些设备呢有一个参考，或者是能帮助到大家怎么去选择这样一些设备总归是希望这样。然后呢，也非常感谢大家的这个时间来听我说这些内容关注我的频道，非常感谢大家谢谢你们我们下期再见，拜拜。